读书吧，孩子。现在网络流行那些语言，什么有钱任性，知道不知道？古人早就说过。他们说过。当然说过。家有千金，行止由心。我真是跪了。七行而前，以头枪毙。我读书少，你不要骗我。君莫欺我不识字，世间安能有此事？真的假的？你惊着我了。堪经小儿提议，能开长者意。老林，你太有水平了，我要开始粉你了。你不是粉我，你是粉富有诗书气自华的人。你也可以读书吧，孩子。从现在开始还来得及吗？什么时候都不晚。人一能知即百知，人十能知即千知。果能此道也，虽愚必明，虽柔必强。古人诚不欺我，当看到天边飞鸟，你会说落霞与孤鹜齐飞，秋水共长天一色，而不是卧槽好多鸟。看到落日会想到大漠孤烟直，长河落日圆，而不是好大的太阳。思念泛滥时会想到小看天色暮看云，行也思君，坐也思君，而不是一味的只是说想你。